喜欢你。意思是假死骗过庞太师引他出手，好将他定罪。这样的话你就可以以公主的身份死去，以后呢你就是赵瑜，你可以开心的自由的和喜欢的人在一起。怎么了？还不开心啊？你这样的话就可以跟我六哥在一起了。小七，我假死的事情还是不要告诉苏醉了。为什么？他不喜欢我，所以我决定放下了，让他真的以为我死了，这样对彼此都没有牵绊，以后都能过各自想要的生活。你真的要这么做吗？对不起，我骗了你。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不，你不必说对不起。公主已经死了，如今我只是赵瑜。你可有什么别的话想对我说？光巷口有哭有笑有分离，有多少挥别不得已，穿过人群把疼痛藏在眼底，有无尽的爱愿意守护你。我不认命又怕丢，我16岁受诏为国效命，自此一厢潜伏8年，如今我已褪去贱人身份，只是一介草民。但我有句话，现在无论如何都要告诉你。活在你给我的充满着幸福爱的温度里，深爱着我的你又怎么舍得忘记。我喜欢你。我最深爱的你再没有人想羡慕吗？在生命每个瞬间。